今天带你们瞅瞅我做的哈喇巴炖酸菜能有多香。妈，哎呦我这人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干啥呀？怎么赶破烂市场了？好像妈，啥呀，妈？妈你干啥呀？你收破烂去了？你干啥呀？收线糊吗？哎呦我天哪，我寻思收破烂的呢，真吓人呢！哎，这小下午收拾的，这都是收拾出去不要了。这是干啥的？这个，哎呦天哪，这收拾挺板正，就是这有点吓人。瞅瞅，有没有就跟我妈一样的同款嘛？啥也舍不得扔，完了收拾的时候就收拾出这些，好像那个破烂市场一样。买那个啥了，买2个哈喇巴，一会儿炖点酸菜呀。我造的。你整的也太吓人了，我寻思你好像进贼了似的。不是收拾吗？板正的、利亮的吗？你这整挺板正。哎呦，就这个我家这个棍儿，这得50年了。这还有这个呢，我家。丝带拿出来了。从哪儿拿呀？哎，还有这玩意儿呢，咱说的什么2银转。我去做饭去了，你啥时候能收拾完呢？那我去做饭了，我都不知道从哪儿出去。买了2块哈喇巴，给高水洗洗，一会儿高酸菜给它炖上。再拿块五花肉高里，一会儿蘸点蒜泥，还冻着呢。切点葱姜，妈点火。收这玩意儿我都没用。锅里高水，把这哈喇巴和五花肉给它高里，葱姜高里，再高2个干辣椒，再高点料酒去香增腥，盖盖给它焯一会儿。酸菜给它洗了，开锅把这个沫给它撇出去，给这酸菜直接高里就行，少高点酱油、盐、鸡精、13香，再高1勺子荤油里，锅盖一盖，敬请期待。哎呦我的妈，这都哪年的了还留着呢？哒，这都啥玩意儿？都扔它吧。还有大的，就俺们家这家伙事儿老齐全。有啊，干啥去？拿了呗，你趴着我站着，你哭着我喊。出锅，搞点味素。哎呦我，这哈喇巴真大呀！哎呦我，给这五花肉给它切了。吃饭了吗？正好咱俩一人一个，快，都到它。哎，太大了，哎我。真香啊！太大了。哎呀，这也太大了，这一个就能到饱。我都不知道从哪开始下嘴了。